有响应节能省电的小朋友，大家好，老师又来了，老师又来教大家省电了。能源教育要从小做起，从小做起，从小做起，从小做起。啊，老师在讲，你们有没有在听呢？有在听就好。马上来介绍推动能源教育标杆奖金奖。国小是以推动环境教育和能源教育为特色的学校，那我们呢训练了能源小尖兵，让小朋友来当小小的导览员。此外我们也融入了 AR 的方式，让小朋友自己去探索学习到很多能源的知识技巧跟观念。进德国小在能源教育上呢，我们结合了老师、家长跟学生呢，我们共同来参与呢，发展我们的教具啊，发展我们的节能减碳的一些设施。那本校呢会采绘一些墙壁呢，宣导节能减碳的一些措施跟做法，让小朋友呢从进教当中呢了解我们节能减碳的一个重要性。嘉昌国小深耕能源教育多年，2017年。更进入 APEC 基优国际学校，我们结合了志工、社区以及产官学的合作，从多元的想象力以及艺术方面，引领孩子进入生活情境脉络，去探讨能源以及环境的可能性。苏澳国中一直以来是以环境教育当作学校的愿景，在学校里面，我们推动永续校园，还有能源教育。我们在6年前就已经将我们苏澳国中的能源地图给画制完成。我们希望打造一个全台最有电的学校，把我们自己的一个教育跟自己的一个活力在这方面来做展现。看完了金奖，马上来介绍推动能源教育标杆奖银奖。万里国小一年四季都有风，我们让小朋友利用环境的风去建立起对绿色能源的重视。我们学校有一个能源监控系统，同时也带着小朋友去了解，希望回到家里面他一样有这样一个节能的好习惯。我们中正国小呢，希望能够透过呢整合能源教育的知识、态度以及技能的课程目标，运用我们学校能源设施的相关情境，希望孩子们呢能够在生活上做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实践。涂城国小在能源教育的推动上，我们建置了很多的场域，让学校变成一个环艺品学的 smart 校园，希望我们的孩子在生活中就可以落实这个节能减碳的一个观念跟具体行动。吉丰国小积极投入能源教育，在校园规划了10个教学场域，让老师能够在教学中融入到课程里面，以落实我们能源教育的在地化以及普及性，达到绿色校园的目的。中正高中在能源科技这一块，我们把它定位成一个是科学教育跟生活科技教育的一个结合的面向。我们希望透过我们的教育，让我们的孩子把这样的氛围带回去他们的家里，对于我们社会未来能源上的应用一定是非常正向的。明诚中学融合创意特色及生活化的能源课程，并建置多元化的能源学习环境，希望能拓展至家庭社区，进而推展关怀地球及关心国际能源的议题。边茂国中是一个原住民重点学校，95%都是台湾族。那我们持续的以永续校园的经营观念，把原住民的科学尝试融入学校的创意发明当中，发展出属于我们自己的能源科技教育课程。永乐国小的教学特色主要是环境教育和多元学习，就在这样的一个观念当中，我们教导孩子要珍爱自己、他人，跟环境能够和谐相处、共生共荣。看完了这些标杆学校在推动节能教育上的表现，是不是觉得我们的国家有希望、有希望、有希望？接下来没有广告，我们要来颁奖了。